有酒就去喝，有爱就去爱，一生那么短，再去惊几下就真的过去了。人在落魄时才知道谁的手最温暖，情在吵架时才明白谁的心最温软。一个平时只懂流血却会为你流泪的人是肝胆相照的朋友，一个平常只知流泪却为你流了血的人是相濡以沫的爱人。真正的朋友不是得意时有多少人追捧，而是在失意时愿意无求的帮助。真正的感情不是海枯石烂的甜言蜜语，而是在穷困潦倒时愿随你颠沛流离。很多时候人在最深的绝望里能看到的往往是最美的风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